那出国前的几天，我有去淡江做一个演讲，那演讲题目就是中医跟佛法。那因为他那个时候是临时找我的，我也就大概稍微整理一下这样子。那因为那是都是两岸的一些算是，他们大部分都不是学佛的吧。那因为大陆那边来都是藏人，所以他们也都算是佛教徒了，但可能都不是学佛的。那我可以今天就先把这个大概跟你们讲，有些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跟你们讲一下好了，就把那个演讲的内容。上次我有讲过一部分了哦，上次在那个他们要我开始的时候，我刚刚开始一部分。这个跟修行没有关的，我就跳过去了。我只有想说跟我们的修行比较有关的一部分。就是这部上期都有讲过，都有提到，就是说，主要呢，我们呢，在中医呢，认为人是由三魂七魄组成的，就在灵魂这一部分就是三魂七魄。那佛法不是认为，佛法认为是八个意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有8个意识，眼耳鼻舌身意，还有莫那识跟那个阿赖耶识。那前面5识呢，大部分的位置你都有接触，眼识就在眼睛这个眼根嘛，所以眼睛跟眼神经就是眼根。耳朵也是耳根跟耳神经里面，那4的位置，前面5识位置很简单，触觉深处就在神经系统。那第6意识呢，就是大脑，是大脑。第7意识呢，在胸口。第8，所以你说，然后问你说，我是谁？我是某某人，你不会觉得我是这里，你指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第7意识在这里，我执就在这里。那第8意识呢，就在心脏外面，上次有讲过。在刚才我讲过，心脏的心包膜，为什么在心包膜？有证据？还是我们佛教自己神经病在自己说的？不是哦，这真的是有科学根据都有。现在很多那种换心人，他把心脏换掉，这个人快死掉了，然后他心脏还可以用，他那个心脏坏掉需要心脏换，把它切下来换给他，换完之后呢，这个个性就变了。本来很开心的人变得很忧愁、很忧伤、很比较郁闷这样子的。而他的个性就跟移植给他的捐心人的个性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说呢，人的那个我们这种个性啊、潜意识啊这些东西，都是在心包膜里面，它不是在脑。如果是在脑的话，你脑没有换啊，它只是换心脏，为什么个性变了？对不对？都没办法解释的。所以这过程在密法里面才提到这个东西。大意思就在心包膜里面，这样子。那中医认为脑也是一个器官之物，而不是特别重要的那个东西的。我之前很多人认为说我没有脑，我就没办法生活，这个其实也不一定的。就是现在有水脑症，上次我也提过，水脑症的病人，他脑里面大部分都是液体，真正的脑是一小部分，大部分变成都是液体。在西方有很多，他们用断脑发现说，这个怎么一扫不出来，整个大脑里面大概只有10%是脑，其他都是液体。那这种病人还蛮多的，但他们这种人在西医呢有3种状况。第一种，他智力不足，这大家可以理解的，智力不足。另外一种人跟我一样的，智力跟我一样的，这就很奇怪了。那这个思考不是靠大脑吗？怎么还跟我一样？甚至还不然超过我们，是没办法解释的，对不对？这西医没办法解释说，那这种脑是思考、记忆都靠脑，不是的。所以这样你可以推翻西医的说法。然后再来另外一个，我上次也提到濒死经验，很多人死掉又活过来了。死掉的时候，当场他脑波停止，心脏停止，西医断就死掉了。西医就认为就是说，只要脑波停止，心脏停止，在西医上、医学上就断定这个人是死亡的。但是呢，濒死经验就是死掉之后2、3小时又活过来的，对不对？很多车祸啊或心脏病啊，手术中突然死掉，哇，救不起来，医生电就电不起来，死了。2、3小时又回来了，后来又更夸张，他跟医生讲说，你们刚刚怎么救我？他都看到了，那你们想什么他都知道了。甚至呢，我还看了一个案例，是美国一个案例，更好的是病人呢，他灵魂出窍，他看到他手上，他说感觉他手上面在看底下的，然后底下几个护士在手旁想要在抢救这个病人，抢救他看到奇怪，怎么他们抢救我我在这边看我自己，这样他觉得很奇怪，然后他跑到其他房间，就飘到其他房间去，突然看到一个小孩子在哭，一个婴儿在哭，那婴儿那时候他没有躯体，他可以他心通，就是类似中医的境界。中医界他有发现通，他有5种神通。他就问那个小孩子说，因为小孩子刚生出来，他还没有他刚出生的小孩，所以他那时候其实都可以心灵沟通的。
小孩子是可以他心通的，我们又不晓得而已。他直接问那小孩子说：“你哪里痛啊？”小孩子跟他说：“我是屁股这边骨头裂开，结果医生找不到，然后再找，可是我不会讲话，然后呢医生找不到，然后我痛的要死，叫屁股这边就会，他就指给他小孩子跟讲哪里痛。好，后来他就回去了，他醒过来就跟医生讲说，哪个病患的哪个小孩，他哪个位置痛，你去把他弄，他一直哭，然后你们找不到原因，那原因就是他这个地方那种唇骨的骨骼裂开，你把它治好，他就不会哭了。然后医生就不相信，然后去找小孩，然后再，因为他之前没有拍 X 光，就看他以为他哭可能是哪里不舒服，也会检查看怎么样。后来他拍 X 光发现这骨头是裂开的，后来他就治疗那个地方是小骨头，所以这个是很神奇的。那照理说你脑波停止，不可能在思考跟记忆，可是他出窍又回来，平时经验都死了，身体出窍，灵魂出窍又回来，他重记来，他甚至知道你干什么，比医生知道更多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说，人活着是靠意识，不是靠那个，是靠我的意识，而不是靠那个大脑。大脑只是工具而已。等于说，大脑只是个看到后面那个人才是主角。那真正的这后面就是我要叫觉性，这叫意识。那这个意识呢，只是觉性的一部分。它是一个觉性说大海的话呢，这意识就上面的波浪而已。这样。然后呢，后面我还讲一个例子，这个吉尔泰勒的美国的神经结果学家吉尔泰勒，他30几岁中风，那他完全学知道说哪个脑筋干什么，他有什么作用，他很清楚啊，取得这种跟做这，所有脑的功能，他们先西医懂他就懂了。好，他才懂他中风啊，因为他的遗传性疾病，脑有个皱褶就是遗传的，那地方很容易脱掉，如果中风的那地方脱掉，那他其他并没有，他每天运动啊，生活过很正常，因为他是医生嘛，学这个医学会照顾自己，但那时候还早上起来就突然觉得怪怪的。然后动作不太敏捷，就是不是，然后想说那先去冲个澡又还是动不太顺利，他想做运动去拿脚踏车，踩就越踩越不动，越不想动，身体要不太能控制，就很奇怪。然后后来就靠着墙壁，一靠墙发现不对了，整个那个身体不能动啊，就手一边，然后就是他左脑出去，一边不能动。在这个时候，他靠了墙壁，突然间觉得说，他跟墙壁呢融为一体了，整个融为一体了。就是说他的，而且呢，他的心呢，他那时候因为你的意识停的时候，觉性出来了，他整个觉性呢，他发现说，真正的他非常非常的广大，像虚空一样大。然后呢，在那种状态里面呢，心呢充满了悲心的，很祥和、很平和，没有任何的情绪困扰。然后呢，他可以观察到他自己的身体在干什么，他身体出状况他看到了，但是他发现他当时他是跟外界是一体的，并不是说我们现在觉得说，我这个身体我跟外界是对立的、二元的，完全没有，全部是一体的，是合一的。那他觉得很奇怪，我这么大了，我怎么可以进入这个这么小的肉体里面去？这样，他那时候非常非常充满一种自身的那种喜悦在里面，他把这个过程给形容，因为他一直提出。也就是说，在佛法里面讲，你的第6意识、第7意识停止的话呢，觉性就出来了。所以我们怎么修禅修，要透过很多持咒啊、念佛啊、拜佛啊、诵经啊、拜忏，然后拜到后来突然间脑波这第2一停，觉性就出来了。这样。基本上这种话都是靠香碰到10号子，就一直用功，一直突然间有点碰到了就碰到了，碰不到就继续再打到你下去。但是他不得已，他中风。这血管已经整个出血了，整个瘫痪掉，脑力不作用，不作用之后，第6时间自然就停了。那我不需要这种这么惨的状况了，要不小心死掉有点麻烦。但是呢，你就知道说这个意识呢就是这样，只要意志一停呢，这个觉性就出来了。而且每个人都有这个觉性，所以我们修行就是要从这个地方下手最快。所以今天上的课也是跟这个有关的。也就是说呢，我们的觉性呢，当然有很多的佛教很多名词啊，就实相啊，空性啊，真如啊，如来藏啊，都是本体啊，心的本性啊，都是觉性的一个名称啊。那这个觉性呢，它是超越所有的形象，超越所有的外在形象，你就看到所感受到的外境是超越这个的。但是呢，这些形象呢，却全部都是由它幻现出来的。所有东西，包括你的心事，
你的身体整个外性都是他所唤醒出来的。哦，而且呢，它也是呢不可摧毁的。我们《金刚经》那个金刚般若波罗蜜，金刚的意思就是它不被任何东西摧毁，但是它可以摧毁一些东西。这样子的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觉性的另外一个意思啊。所以呢，真正的觉性呢，就是呢，其实我们是可以随时感受到它的。那我们的意识呢，只是它一个上面的一个波浪而已，这样子。但是如果意识没有停止的时候，你一直会被自己这个我局限了。就我的思想，我的身体，我可以用这个我局限了。只有当你这个意识呢，完全停止的时候呢，但最好是让自然停止最好。密码有很多手段让你自然停止，它不是把它压制住，压制住的那个又弹起来就不行了。但是它自然停止的时候呢，它整个就觉性自然就出来，开展出来，就马上知道说哦，这就是觉性了。那这觉性呢，它不受意识的控制的，就意识是没办法控制它的，因为意识只是它的一小部分而已，意识没办法控制它的。员工没办法控制老板的，员工是没办法控制老板的。然后呢，他也没办法被意识来理解它，意识没办法去理解觉性，觉性可以知道意识没办法理解觉性，这是很重要的一个观点啊。这样子，所以这个呢，也就只有当你的意识完全停止的时候，它才能出来。当然停止的话有很多，那佛法里面很多的话，你持咒啊、念佛啊、禅修都可以让意识停止的。那停止的方法也有很多种，有时候通过一种观念去把它压制住的，暂时压制住的，那就一直在停在那个位置，在那种沉淀状态里面。那这种停止呢，不是就业停止，实际上没办法，就是觉醒。所以很多四禅八定，他们入定定可以定10000年都可以，但是他没办法就是觉醒，因为他是用压制的方法压在那里，把意识卡死的，但不是停止。所以密法有很多修法，像密心法啦，大圆满、大手印的修法，他们就是不本身修法。到后面是让你意识呢自然停止，它自然停止了，那时候觉性自然就出来了，就也不用出来，就其实你就可以感受到了，因为这就觉醒了，这样子。这个我们过去要开悟了。那所以大家应该知道，那我们体验到觉醒的最大的障碍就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的意识，就是我们的思想、我们的思考，实际上障碍我们的觉醒的开展。那我们习惯，可是我不想要不行了，不想觉得这个活得过瘾了，就觉得一直想，打乱来去，所以这个这个意识呢一直在创造整个外界，你先所感受到外界，然后包括我自己跟我的感觉，都是意识所创造出来的。所以呢，知道这个以后呢，我们就是要对治抓，就是完全要针对这个来对治啊，不然你看我们在佛法里面，我们对治我执最好的方法是，我们一般显状里面就用菩提心嘛，对不对？那菩提心可以，因为你是为些众生，不为自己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想一想，我为什么要发菩提心？那当然是那个师傅跟我说啊，他就说你发菩提心，你就很快成佛啦，你很快解脱啊！你看都是你哦，所以他后面的老百姓是我执，我们是因为我执在发菩提心，所以这样发菩提心有没有帮助？有，还是有帮助的，它是相似的菩提心，它不是真正的菩提心。等你真正的发菩提心，我就是单纯的为利益众生，不是为了我自己成佛的时候，那就对了。但是一定要有这个过程的，这个每个法师都要跟讲说，你这样发菩提心，你成就快哦，这个我还赔钱在你啊，对不对？可是这都是因为我们的最后的动机就是我要成佛啊，我要解脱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们修法，所有的法师都可以保证说，你只要好好修法，你就可以解脱，对不对？所以或者我解脱，或者我要好好修法，所以全部在我执里面玩的，坦白说，是不是？玩了这么久，大家还在玩我执，对不对？但是也不用难过，因为这是第一步，一定要这样玩。玩到有一天你说啊，奇怪，我就是在玩我执，好了，那你懂到这点，你就真正进入修行的部分。那你要有一天真的想说，我今天发了菩提心，我就修了这些法，都是为了我执在修的话，你真的体会到这一点的时候，那你修行就进步了，就不一样了，已经胜过所有的佛教徒了，所有名义上的佛教徒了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
我的目标。我没有要求你们做很多功课，就功课，如果你要问我功课，我就说那你有多少时间，对不对？我都没有说你一定要做多少，不会这样讲的。但最重点你要抓到这个修行的核心啊。我们今天讲的修行的核心啊，这个重点抓到了，那你知道，决心障碍决心最大就是你的意识思维、分别意识，提掉它就好了。所以就不能再信任它了。但它一定是一直想。所以你要透过方法，你透过念佛、持咒或祈祷、上课都可以。好，但是就是目的不能为了我执，不能为了我成佛，这样很彻底的说，所以替业众生修法，是替自己修法，这样子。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，这样子。好的，因为呢，一直在分别下去，就是已经是二元对立了。我们思维是一些好坏，这个对我好，这个对我不好。那因为我做冲突对立啊，那我如果让自己得到最大的好处啊，对，因为这样子，然后让别人没有那么好一点，我好一点，这样子，啊，就有很多冲突烦恼。让别人好一点，别人不好一点，他就有烦恼了，他有冲突了，这样子。然后就是反映，就是我们意识的、我们的思维的不断的分法，就造不断的分别啊、判断啊，然后批评啊，就造成很多的这样子的对立啊。其实是我们自己的。在自找麻烦，就是我们自己给自己找麻烦。可你真的了解说，我这样休息就是不是为了我，那你跟提到这一点的话，那就休息又是个进步了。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这个决心就是要从这样来开启，最主要是开启你的决心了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今天上课上到这里，开始要禅修了。好，我们先做一下运动，要上。